干工地的为什么喜欢洗脚？因为每天上班累了一天了，想着晚上去捏个脚，放松一下，喜欢看美女跳个舞。我们虽然不懂艺术，但我们尊重艺术。你可以怀疑我们的人品，但不能怀疑我们的眼光。哎，点饭。似水中月，轻昵着镜中花。竹篱笆，木琵琶，宫桥月下，谁在弹唱？思念也泛情话。难吃，难吃，好看。妈的，真难吃。嘿，难吃。团队鲜虾，当然请慢用。就一个虾。稍等一下。